Hello， 大家好，你好 ，Cool， 有有有，这里，大家看到 Coco 了吗？还有我的 dancer 们，还有 dancer 老师们在后面哦。他们会一直做一些鬼脸的，还是什么的？有人也可能会脱裤子哦。我们现在先不指定谁，等一下记者兴奋的就脱一下吧。对，What's up？好，大家很多问题耶。真的吗？对，来问一下，就是现在距离那个十八巡演深圳站还有一个月时间，对，你现在心情怎么样呢？非常兴奋，嗯，非常兴奋啊、其实都感觉是明天想就直接来那这次有很多东西想跟大家分享的，因为其实 我把它当成就是，如果我只有这唯一的一个机会做演唱会，如果这是我 last one， 我会怎么去做？所以呢，我是这样的角度去想所有的每一个细节，所有的舞蹈、音乐都是就是一直以来很想做的事情，都把它放在这个演唱会。所以导演他们都说这次很精彩，非常精彩，很丰富。音乐上也很丰富，然后舞蹈上也特别多，很高难度，有挑战。那舞蹹是不是很挑战？是不是？对不对？对，精彩，对不对？对。dancer 老师们，dancer 老师们很买票，买票。对的，他们说不要是 last one 呢。哦，那我其实我。每一次的表演我都把它当成是我的生命中最重要的一次的表演，我觉得这样的态度去做一个表演，就是你是把你所有的一切都放在那个舞台上，就是会，我不想有任何的遗憾，我也不想后悔为什么没有做这个，为什么没有做那个，所以我把所有我想到的想做的都把它做都放进去了。对对，然后之前你有讲过，在微博上讲过你现在是进入了那个闭关的状态吗？对，闭关。对，你闭关是在家里做什么呢？还是哦，没有，我闭关就是完全就是所有每一天都是演唱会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很密集的在排舞，其实之前就已经开始了，那么就这一次自己排舞参与的部分也比较多，那在音乐上的编曲参与的也比较多，所以这个完全是这次好多自己的想法在这个演唱会里面了，真的做到自己喜欢的。好，哎，这刚刚角度不好看吗？对，很胖吗？没有很胖。他们问你手怎么了？受伤了是吗？哦，对，刚刚才发生的。刚刚就是我们在跳的时候，那个麦撞到手，哎，就马上就破皮了。哦，对啊，可是那个时候没想到，哎，没，我是刚刚。就是刚刚在看的时候，哦，一直在流血，都完全没感觉，不知道。就是，所以每次都这样子的，在舞台上，就是可能那个衣服我试过，那个服装有那个 wire， 那个铁，一直插住自己的那个肋骨，插住，哇，一直在台上一直唱，可是呢下台的时候，哇，一直在流血。那个一直插住，对啊，所以都会为舞台就是流血流泪，真的流血，你就是太投入在表演里面了。应该是就是太爱我的工作吧。你的前期训练呢？现在有没有去？是不是很常要跑那个健身房啊？我平常都会做运动嘛，所以我现在的方式就是整个演唱会从头到尾，在我的那个跑步机或者登山机这样唱。就是一路做登山机，一路唱着，这样去锻炼气，好累哦。然后我们排舞的时候，我都是唱着歌的。嗯，对他们说，哇，因为我觉得这样才是最真实的。到底能不能做那些舞蹈，然后能不能唱到歌，你一定要在彩排的时候、练习的时候就要把它做出来了。粉丝很辛苦，但是因为有很多人问，就是上海场有没有进展？有没有进展？进展什么？上海的，我们问一下。
安排。哦，有，哎，不是公布了吗？很多人问呢、欸，有吧？有啦，是不是已经公布了？哦，还没公布啊 ？Oops， 那就刚刚公布了。好，没关系，等一下，就是晚点粉丝就会知道了。Okay. 那我再问一下 ，Coco 有没有什么养声音的秘籍可以教一下我们？因为我平常是大笑一下，或是叫一点就哑掉了。哦，真的、啊。对，其实譬如说我现在所有刺激喉咙都不会吃，嗯，也不会喝，完全不会喝冰的。然后就是譬如说辣的，什么酒啊，那都不可能。嗯完全就是要清清淡淡的、嗯、所以我现在都是譬如说水煮的豆腐啊青菜啊、嗯、喝汤比较多，对，最多可能一些面，然后因为还是需要这个体力、嗯、对，哇，好像我之前在减肥的时候但是我没有成功，因为我没有你那么坚持、你很强耶，其实你就要想到你希望达到是什么、最后的达到是什么东西、如果你就要一直告诉自己 OK， 我要比如说你如果你要减肥的话，你是告诉自己 OK， 你要希望是达到这个目标，所以一直告诉自己 I can do it 我可以的、我可以的，就一直告诉自己、对啊，不能一直在吃那个东西我可以的可是我觉得不是瘦才好看，我觉得是健康比较重要、所以我现在也没有特别吃少一点、就是我觉得要吃的健康一点、对，因为要让自己是最佳状况，健美比较好，是的，但是很多朋友也在问演唱会的嘉宾，演唱会嘉宾透露一点点吗？透露一点点啊 OK 我今天我就公布了，你跟他们讲，他们说不可以公布，我说不管，我要公布了、这么快行不行啊？对，他呢是我是歌手，正在参加我是歌手，也有可能已经参加过也有可能以后会参加这样有没有帮助？有，他们有在猜耶，有在猜吗？对，有在猜那个萧敬腾啊，这位歌手很能唱，非常能唱，对， That's it, can't tell you anymore 他是男的哦，男的，你们自己再想一下，也有可能是女的也有可能是女的。好，那我想问一下，你们这一次的演唱会的总监是那个靳广成导演，是的，对，是的。然后刚刚也宣布了那个舞蹈总监是申立汪老师，对，你能讲一下为什么这一次会找申立汪老师合作吗？我跟申立老师合作好多年，嗯，那他很了解，因为我的舞蹈范围就是比较怎么说呢，我喜欢的东西比较多，然后我跳的东西比较多，所以不只是一个 style， 所以就是跟 Sunny 呢就是变成我们可以 cover 的比较多、那么也是他非常了解我的个性，他也知道很多时候他排的东西我会全部把它改掉，对，所以呢就是他也给我很大的空间去把我的想法放进舞蹈里面，让我是跳的最自然最舒服的，所以就是合作这么多年呢，我们大家很有默契，然后他的 dancer 也是特别优秀的、他的 dancer 对不对？对不对？好棒哦！但是老师们的对反应很快耶，那我们不如找那个申立汪老师一起来跟你聊天，好不好？好啊。哦，好哦，好，我们要等一下，因为老师应该在忙哦。他在补妆。他在没有没有没有补妆。好，那我想问一下那个 Coco， 就是哦，好，有问题给我。对，有问题。我最喜欢回答问题。就是 Coco 会来郑州开演唱会吗？郑州有没有？没有，等一下吧。他说先不回答，先不回答。他这个意思是先不回答。好，先不回答，我再。就说 ，you know， 很多很多可能性啦。就是我们先是第一轮，然后我们还会有第二轮的。哦，对，我们在等第二轮。应该是我们先看一下这一次
当然希望如果反应很好的话，可以有第三、第四轮啊，可以继续走比较多的地方。所以大家赶快要来。我们刚刚，我刚刚自己是在问有没有香港的，然后哦，对对对，香港就是要排队。嗯，怎么说？因为这个场馆特别难拿到，嗯、对，都好像是两年都把它都排满了，所以我们现在一直在等。哦，对，我就一直是我很希望可以在香港开啊，会很有意义。因为就是你也是，我一直等这个、嗯，真的，我也一直等这个。之前有机会在红馆开、嗯，可是那时候是一个慈善的演唱会，嗯、我自己一个比较小型的慈善演唱会。嗯、那个时候我就说 no， 我希望我的第一次在香港的个人演唱会呢是一个大型的，然后是一个比较正式的，然后在红馆，所以现在。有了，可是现在没有场馆，在等，在等排队。我也在等，我看看是私底下在问工作人员有没有香港啊？啊，你要来哦，我很想啊，但是不是深圳也很近啊？对，我可以去哦，深圳45分钟就到了。对啊，非常非常好。对啊，对，就是还有问题就是，有人听说演唱会之后你是不是就要休息一段时间？2个月吧，嗯，就是休息2个月，然后就。继续对再开始对回答你咯。对，还有嘞，还有就是会不会去武汉开演唱会？ 会哇，他们每个地方也问哦。还有就是成都站，成都有没有？应该有吧。对，现在还不确定，现在还不确定啊。其实有一些城市就是还在敲，还在对敲那个场馆，所以都有可能。嗯，哦，很多人其实很多人知道那个上海的，他们也知道是那一日迟了已经。哦，对，六月二十四。对。对。要来哦。要来。还有18的 MV。哦，对，还在剪，在修。要一直在。对，回答人家的问题。很严格。对对，很严格。你们也想看到比较好的 MV 吧？是，就是要实践，对不对？对，一定要非常的最让大家是印象深刻，把它好好去，因为真的花了很多的心思去做这个MV 嘛，找到了周冬雨，然后阮经天，所以一定要。非常非常棒的作品出来、嗯、是的。我在找一些比较多人问的问题，他们也在重复问那个、啊、我是歌手的巅峰音乐会哈，你会去吗？这样这是要看安排耶。 Maybe, 大家他们其实 他们现在有公布那个名单吗？还没有公布哦。哦哦，今天好多东西都不能说哦，恭喜，要命、啊、对，恭喜，还有重庆的票已经卖光咯。真的吗？对啊、yeah! 他们说买不到呢。哦，太棒了，很开心哦。有一个比较要求就是想听 Coco 清唱几句行吗？可以回答不行哦。什么歌？什么歌？对，每天都在练歌，来，今天还没练，所以现在来练一下。18。走过爱，走过痛，走过昨天，走过梦，走过多少黑夜，带着梦想让我去看世界，不为谁停留在那一边。不不不不不。有反应，有反应。好赞哦。有人说听到想哭了。好像，谢谢谢谢。好，那我们孙立汪老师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去找孙立汪老师一起聊天吧。对， Hello 老师你好，坐吧。This live my friend。 你有没有空？好，孙立汪老师你好。对，轮到你口了，超仔啊，轮到，对对对对，系啊，搞错。
好，我们先调好那个角度哦。OK。好。他哪一个角度都帅了，没关系、啊。也是啦。这样子拍，这样子拍帅了，可以好吗？对。我想问一下老师，因为我知道你不是第一次跟那个 Coco 合作嘛，然后你对他印象最深刻的是什么呢？就是排练的时候啊，或是戏底下、啊。我觉得他跟他工作的时候，嗯。他不累的、啊，不会累啊！我已经很厉害了，他更厉害。我跳一次一次，他可以跳一百次，真的、啊。就是体力很强。体力还好，他很喜爱喜欢这个音乐、嗯、这个动作，他很考虑。嗯，还是其实 Coco 是累的，不过他的喜欢大于累的，然后就一直坚持。啊、对对对对对，跟他我也是跟他很坚持一个工作的。嗯。他很讨厌。就是很喜欢音乐，嗯，我喜欢舞蹈，就是听起来怎么厉害了，对不对？你听得懂吗？大家听懂吗？啊、应该听懂吧？我的普通话不通了。还听不懂，普通的听不懂。听得懂，听得懂，听得太不清，不太清楚，应该要近一点是吧？哦，是的吗？听不清楚。对，真的。真的、啊。近一点，大声一点。咱们。那是做大事，稍微大声一点。好，其实今天我的工作就是帮他翻译。我想问一下 Coco， 就是大家也知道那个 Sunny Wong 老师那么忙，你是怎么抢到他的？因为 Sunny 老师是大家都非常熟悉，因为他的名字就是一个很著名，嗯，很 top 的一个 Bill 老师。然后呢，很多歌手。是擅长舞蹈的都是找他的、嗯、you know so 我是很多年都跟 Sunny 合作、嗯、那么我记得我是新人的时候 Oh my god Oh my god 而且那么还之前95年对对对95年那是 那时候现代派帮我做了就是我在新人的时候我还做了一个演唱会就是对我是94年出道嘛95年呢我做了一个小型的演唱会然后呢，就找到排舞老师了。那个时候我就觉得很荣幸可以找到 Sunny 老师，他愿意我们这么少 budget， 他都帮我做。然后那一次呢，我就觉得很过瘾，因为他排了很多舞蹈，嗯、除了是比较 you know 比较怎么说舞蹈感的，什么 jazz 一点的，然后 hip hop 的，所有都是我喜欢的，他都帮我编了，我觉得、嗯、哇很享受。然后也在 Sunny 老师身上也学了很多东西。然后之后呢，就到了 Sony。国际公司的时候呢、嗯、又找到了 Sunny 老师我们做了滴答滴对对对、嗯、非常经典的一些舞蹈对我们在香港拍的在香港他回去台湾再拍 MV 对、哦、对, 对然后呢他就会想到一些很特别很有记忆点的一些动作滴答滴对对对对对 对很有趣的动作很有趣的动作然后我们就是这么多年都会常常都会合作、嗯很多的演唱会那么他也非常了解我的个性，就是很多东西，想法上呢，我会有很多的一些 idea 跟想法会跟他分享。那他很棒，就是他都会去接受，嗯，他不会去强迫我去只有听他的。我们会互相沟通，对沟通，对。然后呢，他也会找很多 reference， 我也会找很多的 reference， 我们大家去拼起来，对对，拼起来，对，然后就把两个很精彩的东西把它加在一起，对、嗯、对。但是这次演出真的很精彩。对，但是刚刚呢，你们提过那个经典舞步嘛？我可以教我一下。好，我想、啊、那个对，我想学一下滴答滴的。哦，真的、哦？行吗、啊？可以吗？可以啊。我现在哎，马上教他。可以吗？哇，你这样看他什么意思呢？看他可以啊。是我这个舞蹈师可以吗？行吗？跳吗？可以啊。我今天一点点。一点点，一点点就行了。对，谢谢老师。对对对对对，谢谢老师。滴答滴。对，他舞蹈师是我，然后是这样子。滴答滴，对，滴答滴，对，对，可以对所以是先是这样子，然后对，回来，然后推推推推，对，对，哎，我行吗？我行吗？哎，前面哪这个？对对，来，过来。过来，过来，给你，给你，给我，给我啊！好紧张哦，不错、啊。对，好了，除了这个经典舞步，老师这一期演唱会有什么
新的设置吗？新的，嗯，新的设置有很多，对，可以来一个。很多挑战，很大挑战。来一个，可以啊。来行不行？行不行？可以吗？有一些是，其实有，因为我试过很多不同的舞蹈，嗯，在表演上，可是这次有做到从来没有做过的东西，是不是不能讲？对，当然了。啊这个怎么？对啊，那个对啊，所以是我自己都哇，很期待。这个你全，这是从画面是很大的，跟画面很大，跟画面跟画面有互动的，对对对对对，这是第一次，很大的影片。对啊，哦好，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可以看一下老师和 Coco 和电色老师们的彩排现场？说。好，我们要辛苦老师了。好，好，还有电视老师们。哦，真是喜欢我们 ending 呢。哎，对对，就因为就是常常会有一些想法，嗯，然后呢，永远我都不希望是正常的东西，我都希望是有一点不一样。嗯，所以我们可能做了一个东西，我说再来再难一点，一直一波一波，一再再难，对，然后对每一次都把那个难度再加高。对，对，我们现在又是。这个现在还不确定会不会做，可是先看，先看，先看，先看好喽，你们可以提前看到喽。哦，小三和小三。好，小三。嗯。哇。第二小三。哇，小三。小三。小三，再看一次。哈哈哈哈哈哈。好，对。哎，我想先，先进去好不好？好。来一些，好吧。我建议我一个，啊，第二，第二。好，第二。你是在广州吗？哎，我两个可以，我两个是属于的，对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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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你小心头啊，行不行？好不好？小心头。好。对。你记得不要一笑。没关系。这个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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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是猫，他是猫头。哈哈哈哈哈哈！人家有个毛毛，还有拍拍狗的，他就是猫头。你本身咪就。好了。那先，系两步系咪？系。两步，佢话企上。左右过嚟，左脚，左脚过嚟。小心头。開手啲，我十秒。好，那落。
等一下，我先拉带先，猫带猫猫。今天我哋自己都要做先，呢样嘢过嚟，大家。这个是 QQ 音乐直播节目的福利哦，你们要看着吧。Shot!
有没有？不会 ，OK。对。你好强哦，一边唱一边跳。好，那个好玩，那首歌好玩。我们现在来抽奖咯。抽奖，好啊。对，怎么抽？那这个，我们这个是礼物贡献榜，然后这前三位已经得到奖品了，就是、哦、双黄蟹、南大头、Will One， 就是这三位。这么可爱的名字。对。然后呢，你要从这里随机。随机啊？对。是不是看到谁的名字我认识就挑那些？然后就要选四位。对，交给你了。那么 OK， 因为我觉得公平一些呢，我不要看，啊，乱点，好，乱点，要看，给大家看。这样子啊，要按到吗？还没，还没。Ready？ OK， 好，有按到吗？是那个哇，怎么讲啊？幽冥之泪，好一个，还有。第二个，那为他拿到是什么100万吗？是神秘礼物，神秘礼物。好，多少号数？神幽冥之类是15号。好，对，还有那个不能看了哟。对，这是哪个？好啊，你点着吧，我好动啊，这个好。18号烟哦，18，对，这个没想到18。哎，好奇怪，最近跟十八都很有关，对，很有缘了。对，一起看看。下一个，好。哎呀，5号假假，还剩几个？还剩一个，还有10个是吧？10个。好，还剩4个。我在懂。好，这个不懂的字是20号。这个字很特别。对，这个我没看过，这个字有边读边滑。这个蛮有趣的。20号。好，酷。哇，耍几个。好， Kitty 4号。 Kitty 还剩几个？还剩抽了5个了，还剩最后2个。还剩2个。好，对。21号绿色仙人奖，这里，21号，对，还是最后一位，紧张吧？哎，等一下，好，这个哦，好，4号，4号，石哦，4号，石宇，对不对？石宇，好，好。恭喜大家咯，然后好的，是的，好，希望大家可以来我的 Coco 李玟18世界巡回演唱会，首站深圳，5月6日，我们不见不散哦，非常期待，真的是一个非常难忘、非常过瘾、非常嗨、非常精彩的演唱会，不能错过。See you there。好，我再看一下。最终排行榜哦，好，抽奖是以直播结束后的排行榜为准。好，让我再看一下大家的问题哦。耶！大家都说武汉很多粉丝在等你。耶！哦，他们抽不到，没关系啦。哦，有很多人已经买了那个深圳站的票。还有非常非常期待呢，非常期待呢。哦，还有30天。Oh my god！ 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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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现在是不是已经不会紧张的感觉了？是享受？会 ，no， 永远都会。你知道为什么一个人会紧张？紧张是因为你在乎。嗯。所以我的紧张是因为很在乎。很在乎。可是我觉得一上台，如果大家给我欢呼跟掌声呢，那就是给我一个最大的一个。鼓励，对，就是让我知道 everything's gonna be great， 对啊，对，好吧，那我们呢，记得关注那个 QQ 音乐直播微信公众账号，在那个微信中搜寻那个 QQ 音乐直播，或是搜索那个 QQ Music Star， 然后我们的得奖名单就会在里面公布喽。最后
最后我们谢谢 Coco 还有跟着老师们还有孙天翁老师们先跟我们一起谈聊天还有跳舞，谢谢谢谢谢谢大家收看我们的 QQ 音乐直播，然后大家记得支持李玟18世界巡演哦，拜拜。